其实对于大部分玩家而言，除了期待司马和老黄的新卡发布以外，最为关心的还是空中飞人多久能来，以及显卡挖矿能不能停止。这不，最近以太坊的开发者就正式表示 ETH2.0 必定会在今年推出。至于它的影响力有多大，赶紧跟着超级课来看看吧。相信很多玩家对 ETH 不是很了解，所以在这里简单讲两句。 ETH 的中文名字叫做以太坊，是一个开源的有智能合约功能的公共区块链平台，通过其专用的加密货币以太币来处理点对点合约，与近些年的比特币类似，但获取难度相对简单，所以 ETH 也归属于虚拟货币这一大类，并可以在交易平台上进行买卖。而目前大家常说的显卡挖矿，其实就是利用显卡的算力来获取以太币，以此在交易平台上获利。但随着 ETH2.0 的推出，这一现象将会被直接打断。具体来看，根据以太坊的开发者表示，现阶段正在改进以太坊提案，从工作量证明变成权益证明，以此来减少交易费用。但受限于矿工的阻拦以及流程的复杂性， ETH2.0 计划至2019年宣布推出以来便直接延期了3年，直到今年6月。然而现在看来，6月升级 ETH2.0 的计划将继续往后推迟，但开发者已经正式警告矿工， ETH2.0 必定会在2022年年内推出，并强调是势在必行的。而 ETH2.0 成功升级之后，影响最为严重的便是显卡将不能直接用于挖矿，最终会回归游戏玩家。这样看来，显卡挖矿的末日就在眼前了。同时受此影响，不少矿工已经停止购入显卡，并极力脱手贱卖，而这也是近段时间以来显卡疯狂掉价的一大因素。看来等等党们终究是等到这一刻了，不知道之后推出40系显卡以及7000系显卡还会重蹈30系的覆辙吗？欢迎在评论区或弹幕上留言哦。那如果还想了解更多硬件相关的消息和科普知识，记得关注超级课，我是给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